你以后去上课对不对？有男生的话可以碰你吗？当然不行。那他可以摸你吗？也不行。那他可以牵你的手吗？也不行。嗯，没错。以后别组朋友都不能牵手，伤害你的冲动，我只能笑着太过。以后别组朋友。对，朋友不能牵手。记得这个歌。相爱记得，我爱你。宝宝今天有一点奇怪，因为他沙哑，喉咙沙哑，所以你们不行骂他哦。